你有事瞒着我，我没有。我们之前还有什么不能说的吗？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我们兄弟一条心。 恨君不似江楼月，只有相随无别离。月楼，看来我们终究还是要分开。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 战军败全部知道了，他就在附近，对吗？他抓了可盈，可盈还活着，所以他让你来杀我。看来今天。 我俩得有一个死在这儿。